试一下到底什么问题。有插电的。我来插了。小心脚，小心线都绕身上了。那边是吧？那个里面有水吗？哦，可以。你不洗它的水，还是你洗了它的水，还是有？哦，我懂了，没有洗就漏水是吧？没洗就洗啊。对，你看，我把它推过来，现在不是放水吗？后面拆。不用。那下面那个盘子坏掉了，还有那个皮带跟盘子那边都没有。哦，这个地他是之前弄过是吧？对，老外这个是才重新交了那个他确定了，他屋里弄的什么胶打了一下是吧？这个不是这个问题，它不是你不是给放的时候，你是没放就它就漏了，它里面有个阀门口那个东西。那你没打这个东西没有什么用的。帮我扶一下，我再帮你出水，我看一下到底哪里漏，因为现在他那个看不出来。你这样你放，不用放很大，对，你放，你看到哪里漏。它这个你人装这个管子呢？就这样也不行。不是这个用下了。不是这个问题，是这个管子它根本就不推这个东西。这个卸下来之后有个麻烦，这个东西要动。我是准备把这个给你拆下来，然后那个弄一下那个阀芯，你之前说亮漏，看这个地方它里面是一个阀，你刚没有放水的时候，它有一点点漏水，你可能没注意。我刚才给你动一下，它可能好一点了。你要不漏没用就行。不用那个胶带给你拆下去，拿个布，我把这个全部重新擦给你。你这个胶也不能打这里面，你到下水道堵起来了。不是他把胶打到这个管子里面去了。你不是他那个一个圈胶，你这个你堵在那个下水道里面都没法用了，是这个问题。哦，那还好。不是他那个你说他用那个不用了，本来我是涂那个最胶的，这个胶带也那个，这是那个公牛的那个胶带。你再买个洗衣机就没这个洗衣机用，我洗大鱼电力都不晓得我。他现在电力都是铝的。90升的应该是，他这90升的他这个，他比那个大一点。那你家打不打是吧？你稍微再扶着一下，我再看看漏不漏水，我再给它盖一下。给它放满就是，水直接放满，开一那个就水压就给它卡不了了。